我的妈！我的眼，吓死人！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好像在看台。这是厦门遭遇台风袭击后的画面，路边树木都吹倒了，横七竖八躺在地上，场面惨不忍睹。有的已经躺在公路边上，堵塞着交通。台风登陆时，最大风力12级，每秒33米，实在是太恐怖了。根据当地居民介绍，台风来临时，昏天黑地，有如末日到来。一个台风损失400万，一个台风的损失，一个台风损失了400万啊！那外面去排，外面去这样排。行吗？行。妈的，一个台风，这个台风真的有点很牛。这是漳州台风过后的画面，路边电瓶车已经吹倒在地上。超市门前大树树枝被吹倒在地上。
看到这些场面，就知道当时的狂风暴雨有多大。威力是那么的惊人。超强台风袭击，给当地居民带来是灾难性的后果。这条单高就